中华科大社会责任实践计划结合基隆委托行街区在地团队共创基隆，提出三个空间改造提案，让我们的建筑系跟我们的室内设计系的等相关的好这样子的一个议题来推动，在第一阶段我们在灯光在造景的部分的一个改造，跟第二个部分我们针对在系统化的一个设计跟改变。空间改造提案包括了改变现况杂乱的十字街区，创造梦想招商动力的荣盛委托行，以及十座木构架之美的福气委托行展示馆。不一定是完全重来，我们可以来做，我们称之叫整件维护，可以有一点比较是整件性的来做这样的一个空间的改造。将课堂学习延伸到创作实践，学子在荣盛委托行推出无人泡面店，结合智慧科技赋予招商新选择。我们整个店四平大小无人，我们把墙全部打通，欢迎你24小时随时来。期望以大学师生的专业能量提供在地更多的未来空间。深耕多年的委托行街区公司肯定也感谢中华科大的设计计划。我们其实基隆比较缺就是室内的这个空间的一个设计，那我自己本身在这个营造委托行街区的时候也发觉我们其实需要有一些空间的设计来带进来，那刚好这次有这样的一个机会跟中华科大 USR 计划合作，那他们透过学生的创意、老师的指导，那创作了一些发想还有模型，那这些我们都觉得非常好，也希望作为未来跟街区的邻居们长辈们沟通街区未来发展的一个很重要的基础，那希望这样的一个计划可以一直延续下去，那并且获得支持。在基隆为行动基地 USR 计划展成果发表会上，议长童姿伟亲自参与肯定，多年前他就进驻扰动，期望赋予委托行新风貌。我们要创造出一个新的特色，让民众愿意走进来吃日本料理、关东煮，还是喝咖啡，然后到酒吧走走，这会形成一种风潮跟文化。我想我们要创造的是一种这种价值，而它不会是，虽然名称还是叫委托行，但它不是回复到委托行的概念。委托行就是一个青年文创的返乡园区。那我想我们透过各单位的协助，那年轻人的投入，那今天谢谢中华科大这么投入的支持，那让学生来发想，我想它会是有一个新的创意展现。新创意的投入再加上地方资源整合，期望吸引更多的在地居民与观光客来到基隆，爱上基隆。记者蔡小军，基隆报道。